薄熙来倒台后，薄家在海外多年，以花花公子闻名的儿子薄瓜瓜成为媒体追逐的焦点，而薄与前妻李丹宇所生的儿子李旺之却鲜为人知。日前，李旺之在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的同窗好友唐百乔披露，李旺之在留学期间同情民运，北京曾派人赴美禁止他与民运界往来。李旺之回国后当律师，但去年底薄将李囚禁，薄事件发生后，李旺之仍下落不明。李旺之是薄熙来和前妻李丹宇所生的儿子，李旺之的好友，现居美国的中国和平民主联盟主席唐百乔对李旺之的人身安全感到担忧。唐百乔透露，他和李旺之是在2001年就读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时认识。开学第一天，唐百乔做自我介绍时，公开他是八九学运的参与者和学生领袖的身份。下课后，李旺之主动找到他，要和他交朋友，并且说他在北大法学院读书时，敬重的几位老师都是八九学运的参与者，他坦诚支持八九民运。不过过完当年的感恩节之后，李旺之的朋友告知唐百乔，李旺之遇到麻烦了。据说中共当局派过来的人警告他不要和唐百乔这些民主人士来往。李旺之毕业后回到北京，成立了一家律师事务所。去年11月，李旺之被他的父亲薄熙来手下抓捕，关在辽宁铁岭市，罪名是经济犯罪。唐百乔认为那是莫须有的罪名，薄熙来可能担心李旺之在中共十八大前捅出他抛妻弃子的丑闻，影响他的仕途，而下令辽宁官员用经济犯罪把他关起来。薄熙来对他儿子这个软禁这件事情啊，我觉得非常的不人道，因为他一个站在儿子是吧，外面居然不知道，其实他是亲生的儿子，而且是真正的这第一夫人呢，这名门正娶的，而且可以说是乌克兰是后面这个，所以说作为第三者破坏了这个婚姻以后造成的结果，我们不过把他修身。所以实际上真正讲的话，按照过去传统的讲法，李旺之才是这个胆子。唐百乔说，李旺之非常安分踏实，在美期间与民运人士来往，甚至愿为民运做事。李冠之是一个非常的正派，非常善良，就从小啊也是因为跟他妈妈一起嘛，从小也是就是遇过一些风浪啊，也了解一些，就作为一个北京的著名上访户啊，他妈妈一直因为那个薄熙来抛弃他妈妈嘛，所以他也听说过一些这种所谓弱势群体这种心态吧。而网络作家金楚也指出，薄熙来不只涉及抛妻弃子、贪腐、荒淫、残暴这些事。在文革时期，把自己的亲生父亲都打断几个肋骨，啊，为了表现他的积极进步，这样的人是非常可怕的。可以说，那种啊，什么天丧尽天良的事情都做得出来的。他的思维方式还停留在打断他父亲肋骨的文革年代。1976年在北京当汽修工人的薄熙来，年近30未娶。后来他结识军医李丹宇，李不嫌弃薄熙来落魄，嫁给他。第二年，李丹宇生下一个儿子，取名薄望之。后来，薄熙来的父亲薄一波复出，官居副总理。薄熙来子平富贵，到辽宁大连金县挂职做官，在金县与李丹宇嫂子的妹妹谷开来搞出绯闻。古比伯小11岁，当时在北大读研究生，美貌动人。李丹宇知道后，在北京到处告状，最后薄一波凭借权势让儿子离婚。离婚后，李丹宇将儿子的姓氏改为李。唐百乔说，他之所以选在目前对外披露与李旺之的这段经历，是担忧李旺之被牵扯进薄熙来事件中。一个就是想让在外面知道薄熙来的残暴，对自己儿子都这么残忍，另外一个也想知道是吧，这个太子党里面还是有些人有良心的。唐百乔呼吁中共当局让外界知道李旺之的下落，不要因薄熙来事件刁难李旺之。